在一个平凡的城市角落，住着一位名叫王美惠的家庭主妇。她拥有一个忙碌而充实的生活，照顾着两个活泼的小孩，同时兼顾家务。然而一天，她的生活翻转了。某个寒冷的冬夜，王美惠疲惫不堪地回到家中，她心怀着疲惫，完全沉浸在一天的工作和家务中。当她为家人准备晚餐时，忙着炒菜擦桌子，他不经意地忘记了厨房的瓦斯炉。时间一分一秒地流逝，而瓦斯炉却静静地喷发出可燃气体。王美惠全神贯注地忙住，完全未察觉阴险的瓦斯漏气。当他终于完成了晚餐，全家坐下来享受美食的时候，一阵刺鼻的气味弥漫了整个屋子。他感到一阵不寻常，转头望向厨房，只见一股火舌已经在瓦斯炉上蠢动。王美惠吓得目瞪口呆，她意识到自己的疏忽可能将家变成火海，她急忙将家人赶出屋外，然后拿起灭火器奋力撒向火源。然而火焰顽强地继续蠢蠢欲动，最终邻居察觉到异常情况，赶来协助扑灭火势，消防队也在极短的时间内赶到控制住火势。王美惠此时已经泪流满面，她因为自己的疏忽差点失去了家，这场意外成为了一次警醒，提醒了王美惠和其他人生活中的重要性。她深刻地明白，忙碌的工作和家庭不能成为安全的代价。从此之后，她更加注重生活的细节，总是检查家中的安全措施，开始启用锅炉火自动关，以确保家人的平安。